睡觉打呼噜的注意了，聪明的国人又发明了一个神器，就是这个止鼾器。睡觉总是爱打呼噜的，一定要试一试。它是男女通用，各种鼻子都能戴，它是专门给爱打呼噜的人设计的。戴上它呀，晚上再也听不见震天响的呼噜声了，只要轻轻地往鼻子上一夹就行了。今天正好厂家线上做活动，不到1顿饭钱就能包邮10个到家。不管你是经常打呼噜，还是太累了打呼噜，这个都要试一试。趁着今天做活动，赶紧点击下方购买吧。这个一定要试一试。家里的天天打呼噜，自从用了这个止鼾器，睡觉安静多了。如果您也像我一样，睡觉爱打呼噜，自己睡得呼呼香，别人听着像打雷一样，那您也一定要试一试这个专门为国人设计的止鼾器。使用特别简单，往鼻子上一夹，就可以舒服的睡觉了。因为今天做活动，厂家老板发话了，要是您